就是打扮就是棒球帽啊，然后整晚对，就是真的是非常的低调。就回到家，他才说：“姐姐，你怎么没跟我讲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”啊，他没穿内衣，自己也不知道啊。对，然后还跟你生气。对，然后我就说，我真的没住院，因为我真的很饿，然后我就一直滑手机。那一天他一直催我，然后我根本就没办法穿内衣，他就一直拉我，然后回了家才发现我怎么鸡突了这样，太离谱了哟！回到原点，太离谱了哟！你鸡突的话，代表那大家都鸡突，老板也鸡突，对，要突一起突。圆圆是出写真集的，对，对不对？她妹妹，哎，妹妹就可以看出是妹妹吗？姐姐，堂姐，堂姐，堂姐，哦，哎呦，哎呦，这个一家他们听说都是漂亮漂亮哦。来，那我们现在看看你的堂姐啦。对，小周迅跟小林志玲之称。哦，把他讲这么高，对啊，要见面哦。对啊，这个传闻是谁说的？他同学说的。同学，那我们小周迅，小会不会林志玲？一二三，小诗。哎哎哎，有哎。哎呦。小有一点啊，那你本身是做护理师啊？嗯，对，我本身是护理师。哦，这一趟我爸爸生病了，我才觉得护理师真的很重要。对，要忍受很多这个病人，那是家病人为家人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时候你看那么辛苦的工作，不容易耶。那你有待过那个 ICU 吗？没有 ICU， 没有。爱心没有，你在病房呼吸治疗病房，就是比较那个比较严重的部分。重症，因为那个要接那个呼吸管嘛，啊，呼吸管大概是一到十嘛，啊，你看你要给到多少量剂量，对，会不会觉得我？先跟这医护人员都要很好嘛。对，你很好，你敢怕干？来巴黎巴黎一下，阿雷，对不对？所以医院你们看很多生离死别，每天每天，心情上怎么样？心情很复杂啊，就希望自己爸爸妈妈不要有那一天的到来。那不行啊，人这个都是一种循环嘛，对不对？有谁这人世间有谁是活着离开这世界的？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医院里面有没有发生过什么样的灵异事件？刚刚不是很亲情吗？你现在就问灵异事件，不是他啦，有什么难忘的经验啦？难忘经验就是每一次就是值夜班的时候，我们都要搭电梯。还真的讲了一个，不是的，难忘经验不是经验而已，吓死我了。就他难忘经验就是他会有追求他的人，会一直装病去医院看他，因为他要灌肠或什么的，要求出。灌肠是要求灌肠，就是肠胃科。如果他住在内科病房，因为我们都会轮掉，有时候是外科，有时候是内科。你帮他灌了？他会要求他可不可以帮他脱裤子？对，他说小姐。啊，然后晚肠这样。对，一如晚蝉啊，那不是啊，这个就是他一定会找到我，就说我不。你说他这样子去找你，我不行了，我要换肠。一定会找到你。你们还说你忙完了吗？可以帮我灌肠。他说你药发完了吗？然后那个病人换药换完了吗？我就说我还没，我还在忙。医院里面也允许这样吗？这是一定医嘱才可以。因为对也会有医嘱，因为他真的就是长期便秘的病人。对，然后刚好就是你，因为我们病房就是一次就是可以好几个病人，刚好又是我的区域。哇，我逃不了啊！就是你必须得灌。我突然想到，就是有他有跟我分享过，他很急，因为他都没有讲话。我知道，我跟他不是，我知道怎么样，你急什么？因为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，就是。他就是有人说他是小林志玲，是那个病人，因为他病人就是会一直跟他说，可不可以跟他模仿小林志玲？对，叫他模仿，声音是嗲嗲的。他会就在病床上说，你叫他讲话，然后模仿。说他像小林志玲，那要看对方年纪，对，都97左右。林志玲，叫那个林志玲出来。我都看你这就是林志玲嘛。这个角度比较像马志玲，还是燕子玲？燕子玲，对，病人会模仿。他说：“你可以跟我讲话，我觉得你讲话就是怎样听我都很想听你说话。”对，然后他说：“你知道林志玲最主打的
那个什么招牌招牌 slogan 啊，对 slogan， 然后说我才不会忘记你呢。他说，那个是什么？然后一丢也穿裤呀啦，讲完又开始灌肠。我们那个医护人员，尤其护士啊，应该都可以得到幸福，因为他你看他用了这么多爱心去照顾别人，希望每一个医护人员都可以找到一个非常爱他的一个男人。对，妹妹结婚了吗？妹妹，堂姐啊，还没。哎，有男朋友吗？喜欢的，他很有心仪的对象，很多帅哥。就是那位他每天在灌的那一位。灌注感情吗？所以灌注赞助是一个惯犯。惯犯，是是。哎，他们还有些时候要帮客那个病人除毛，哎。对，你问他就是开刀前，对，就是要看他哪一个部位。如果是阴部的话，没，那个护士要碰我，抵死不从。哎呦，简哥，我来帮你除毛了。不是，他要帮我导尿，我说我可以，我真的可以，我真的可以。你尿给我看，尿尿，来来来来，右台右台，举举啊，来来来，举举啊。一定是护理长，我死都不肯啊！我说我真的可以，你知道，你点嘛也点出来，跳个两滴，因为开刀嘛。对，开刀前就会看部位，如果毛很多，一定要一定要除了，头要抬高来除。嗯，这个医学常识你问他。对啊，要稍微扶一下。对啊，要稍微扶一下。扶到了。对。扶到了，扶到了。好好好，哎，对。对，那个小诗嘛，对，小诗，这位是我堂演员，好演员啊，都没有访问到，跟演员聊天，他着急的冲出来讲话，演员准备很多故事，怎么看这个？对啊，他现在走就这么红，这样对，你会想要参与？他以前就是肉肉的。不是啊，就是在发育期，对，他就是爱漂亮，长大之后爱漂亮就运动，所以他现在就是魔鬼身材啊，有吗？魔鬼啊，他那个写真集，你个人看怎么说？我就觉得哇，真的是我的偶像啊。那会不会让你也觉得你也想出一本？目前不会，因为他曾经没有穿内衣哦，在吃早餐。哇，哎呦，不是有照片？不是啊，是怎么？不是，不是。这故事是演员，演员哦，是演员啊，就有一次我去找他，住他那边，然后就肚子很饿，到早上的时候肚子很饿，我说演员，我肚子好饿，带姐出去吃饭。他说好，你等我，你等我，马上好。那我们就立刻就跑去吃饭，点完之后就觉得奇怪，为什么老板一直来我的桌子，一直说小姐你要加豆浆吗？我说不用，加豆浆，就是豆浆还可以续，可以续杯。我们在那里加通哎，你加豆浆还可以续豆浆，我都不知道。对，他就续杯的意思，我说不用。然后他过了几秒又说你要加一些酱吗？我想说啊，可能就是他会不会认出圆圆，可是我们那天很素颜，基本上不太会发现，因为我们还他就是打扮就是棒球帽啊，然后正装，对，就是真的是非常的低调。就回到家，他才说姐姐你怎么没跟我讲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，他没穿内衣，自己也不知道啊。对，然后还跟你生气。对，然后我就说，我真的没注意，因为我真的很饿。然后我就一直滑手机，我只发现就是我在滑自己的手机，然后老板一直来问我说要不要加什么，要加什么。所以你回去还对他生气，姐姐怎么没有告诉我？不是因为那一天他一直催我，然后我根本就没办法穿内衣，他就一直拉我，然后回了家才发现我怎么鸡突了这样。太离谱了哟。回到原点，太离谱了哟！你鸡突的话，代表那老板大家都鸡突，老板也鸡突，对，要突一起突。来来来，热爱105度的你来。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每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的温柔。真的是演员系列的呢，哈。可爱的你，滴滴清纯的泉水。哎呦，跳舞一下哦，来。你不知道你有多可爱，跌倒后会傻笑，就在站起来。哦，修短了，修短了。从来都不轻言失败，对梦想的执着一直不曾更改，很安心。当你对我说不怕有我在，放着让我来。哎呦，你懂你懂。跟着自己的梦想，那坚定的模样。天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105度
不要再骗我了，这个是不是你们医院年终的时候跳的？我昨天下班练的。这么厉害，真的？觉得怎么样？那个夏天爱跳的是不是很不错？105分啊，105，很不错吧？凡凡怎么看？我觉得很厉害，哎，才练一天不到，哎。对，而且跳得很自然。对，那太好了，您就站到沙发上面去。好了，那通通下来好了，坐那边比较舒服的。啊，你们上去休息一下，这样。好，恭喜两位，你们被孤立了哈。